1999年5月9日，中国南海风平浪静，一艘二战时代的老船正航行在碧绿的海波之上。马德雷山号，前美国登陆舰，现隶属于菲律宾海军，已经超期服役将近半个世纪。船身斑驳，动力老旧，100米的船体上只有十几名菲律宾船员。这艘菲律宾军舰正在非法航行在中国领海上，而船头不远处就是仁爱礁，中国领土。马德雷山号上轮机突然轰鸣大作，这艘老船全身的钢构发出了过载的尖叫，一阵巨大的撞击声和颠簸之后，浪花四溅的仁爱礁上多出了一条丑陋的钢铁突出物。随后菲律宾政府就此事发出声明，运输舰马德雷山号由于意外事故搁浅在了南中国海的仁爱礁附近。在马德雷山撞击的当天，我国在南海捕鱼的渔民就发现了这艘船，将其报告给了我国海防部门。中共中央十分重视此事，多次向菲律宾政府要求拖走这艘船，但是菲律宾政府以各种理由拖延，撒泼耍赖无所不用，还希望我方准许这艘船暂时停靠在仁爱礁上。而且说起1999年，大家应该还有一个事情一定不会陌生。1999年5月8日，以美国为首的北约组织向中国南斯拉夫大使馆发射了三枚导弹，致使我大使馆工作人员三名死亡，一名失踪，就是菲律宾军舰撞上仁爱礁的前一天。现在22年过去了，本就老旧的马德雷山号现在已经是摇摇欲坠，船只解体危在旦夕。可是菲律宾政府对于这艘破船却再也没有了表示，既不拖走也不加固，这是为什么呢？当年菲律宾政府又为什么会让这艘船撞上仁爱礁呢？正题开始之前，新来的朋友别忘了长按点赞支持一下，喜欢作者的话就点点关注，既能回顾往期视频，又不错过之后的精彩内容。对于我国大部分人民来说，对于我国最南端南海领域的第一印象，大概是小学人教版教材富饶的西沙群岛一课。在现在看来，十分简短的课文当中，用简练的语句介绍了西沙群岛丰富多样的物产和优美的景色，寥寥几笔便勾画出了一片栩栩如生、生机勃勃的海岛景象。相信不少人都曾经因为这批课文对我国最南方的那片海洋心生向往。实际上，在丰富的渔业资源和优美的景色之外，以西沙群岛所代表的南海诸岛礁还有充沛的油气资源。1968年，联合国亚洲暨远东经济委员会下设的一个岛屿海域勘察机构提交了一份勘察报告。在这份报告中指出，越南沿岸及临近海域、南沙群岛东部及南部海域蕴藏着丰富的油气资源，其中环南沙群岛周围大陆架的碳氢化合物蕴藏量天然气约为250亿立方米，可以供给100万人口使用25年，原油为1050亿桶，而2021年美国的战略储备石油仅仅为6亿桶。在这些具有丰富石油的岛礁之中，曾母暗沙海域所蕴藏的原油数量最多，高达910亿桶。除了自然资源之外，南海还是世界范围内重要的经贸交往和海运通道，并且一直是全球海运最繁忙的海上交通路线。2007年，世界海运理事会统计显示，全球每年平均有1/4的海运量要经过南海运输。美国从亚太地区进口的各种原料90%要经过南海航道运回北美。所以对于紧靠着南海的菲律宾来说，这些诱惑是巨大的。仅从自己的国家利益考虑，
菲律宾就很难管住自己的脏手，触碰中国在南海地区的主权。根据1982年联合国海洋法公约的数条规定，我们可以得知，在无人类居住的岩礁上，一个沿海国家可以拥有12海里的领海和12海里的毗邻区，加一起也就是24海里，换算一下大概是44公里。而在有人类居住的岛屿上，除了这44公里之外，一个沿海国家还可以拥有从海岸线开始算起200海里的专属经济区和200海里甚至更远的大陆架。换算一下，也就是有人居住的岛上，一个沿海国家一共享有370公里甚至更远的海洋权益。这些权益包括各种12海里的领海主权、12海里比邻区的海关、财政等特定事项的管辖权、200海里专属经济区和大陆架各项资源的主权。而南海上岛屿礁石乃至不出水的暗沙遍布，这些点组成的海域领土连在一起，几乎可以把大半个南海地区变成我国内海。南海地区变成中国内海，这对于紧挨着南海的千岛之国菲律宾来说，断然是不能接受的。作为美国在东南亚的马前卒，无论是出于自己的国家利益，还是出于给美国当打手的利益，菲律宾都有必要在南海问题上尽心尽力地把水搅浑。从地缘政治上来看，菲律宾的地理位置十分优越。对于美国来说，第一岛链的最南端堪紧中国的南大门，和对岸的越南隔海相望，互为犄角。如果不是因为越南战争美国打输了，否则美国就有两个可以在南海当打手的忠心耿耿东南亚国家了。不过少了一个越南，对于美国的地区霸权来说也不是什么损失，因为作为美国东南亚分店的菲律宾，在对外事务上，特别是南海问题上，干的实在是令美国异常省心。有时候根本就不需要美国人指示，菲律宾政府自己就扑上去汪汪叫了。从历史上看，1898年虽然菲律宾宣告独立，但是同年美国和西班牙的战争结束之后，菲律宾转眼之间就从西班牙的殖民地变成了美国的殖民地，二战时期又沦陷于日本，1946年才再次从美国手中独立出来，成为一个现代意义上的共和制国家。在美国对菲律宾的殖民历史中，由于美国也是殖民地独立出身，所以他并没有像老牌殖民帝国一样对殖民地进行横征暴敛，反而是对菲律宾施加了大量投资和建设。菲律宾的政治和经济模式基本上是全套照搬美国，并且国力在美国的一路扶持之下，在东南亚地区一路飞升，独树一帜。但是隶属美国在第三世界中扶持的民主政权，韩国财阀政治，历任总统难有善终，日本鞠躬政治，上台首相难堪大任，南越傀儡政府直接被北越连锅端了。照搬美国民主政治制度的非洲小国利比里亚至今仍是赤贫，大多数国内人民应该都没有听说过。所以菲律宾虽然在独立之初获得了美国大量援助，经济起飞，但是在经历了一任美式民主选出来的国家元首之后，这个曾经的亚洲四小虎迅速的就变成了一只病猫，经济一蹶不振，社会治安也一落千丈。但是即使是这样，历任菲律宾总统依旧紧跟美国步伐。早在南海资源没有被探明的时候，菲律宾就在美国政府的鼓动之下，开始逐渐组织菲律宾民间力量在南海进行滩岛活动。1956年5月，菲律宾航海家托马斯·克罗马就宣称自己发现了无主之地
南沙群岛，并将其命名为卡拉岩群岛。宣称拥有卡拉岩群岛之后，菲律宾还煞有介事地去台湾方面联系，希望可以明确自己对岛礁的合法权益。1963年，菲律宾见我国忙于自身建设无法抽身，又占领了南海西月岛。1970年侵占费信岛、北子岛、司令礁等岛礁。每侵占一个岛屿之后，菲律宾都会拿出联合国海洋法公约来强调自己非法强占的合法性，并宣称自己对这几个岛屿有发现权。1956年之前一直没有国家对这些新发现的岛屿宣称法理。这是公然的蔑视我国历史事实的行为。早在秦汉时期，秦始皇统一岭南之后就已经开始了对南海的管辖。1992年，我国学者就曾经在南沙群岛最大的岛屿太平岛上发现了秦汉米字压印纹硬陶片。自此之后，历朝历代我国中央政府都不曾放弃过对南海的探索，所以菲律宾的宣称没有任何历史依据，根本不成立。但是当时我国实在是抽不开国内建设的精力，以至于让菲律宾钻了空子，让美国企图搅浑南海的意图初步实现。20世纪90年代，菲律宾走出费迪南·马克思的腐败统治之后，开始在经济上有了起色，再一次担负起了美国在南海问题上的急先锋。1995年，时任菲律宾总统菲德尔·拉莫斯借着一艘非法入境南海的菲律宾渔船大做文章。拉莫斯不但对我国在仁爱礁建设高脚屋驻军的行为指手画脚，还继续在我国外交部抗议的情况下加剧了菲律宾在南沙的活动，派出军舰扣押中国渔船，扣押62名中国渔民，并对我国渔民进行了虐待和殴打。拉莫斯还组织了多国记者团实地访问了南沙诸岛，妄图通过国际舆论来给中国施加压力。对于菲律宾这一连串小人行径的蹬鼻子上脸，我方自然进行了反击。1995年年末便彻底清除了菲律宾在南沙群岛的各种力量。菲律宾闹得一番，不仅什么都没得到，反而还被赶出了南海。但是菲律宾仅仅老实了3年不到，1998年新上任的埃斯特拉达就再一次对美济礁动了心思，又在我国领海境内非法扣押了20名中国渔民，并且在东盟和美国的牵头下企图凭借人多势众来制裁中国。最终的结果却和第一次美济礁并没有什么不同。从新中国成立之后，敢于挑战中国主权的国家无一例外的都遭遇了失败。一个小小的菲律宾自然翻不起什么风浪，连美国都要在中国人保护国家安全的决心下吃瘪，何况美国的一条狗呢？1998年年末，我国在美济礁上的高脚屋变成了4座3层小楼，驻扎在美济礁上的人民子弟兵海军部队成功地进行了一次生活环境上的提升。菲律宾一连两次都在美济礁上吃了亏，只好转换目标，瞄准了距离美济礁不远的仁爱礁。一般来说，在大海上被称为礁的陆地都是面积小且大部分隐藏在水下的，涨潮的时候可能还会被完全淹没，所以仁爱礁上并没有我国驻军。菲律宾便钻着这个空子，将马德雷山号这艘二战老船送上了仁爱礁坐滩。面对我国提出尽快维修的要求，菲律宾嘴上答应的很勤快，但是手上的动作却慢得如蜗牛。最后送上船的还不是维修技术人员，而是一支7人的海军小队，理由是看守军舰。实际上菲律宾的意图就是尽可能赖着不走，并联合周边国家一直骚扰中国，让中国分身乏术。菲律宾自己就趁着这段时间一直盗取南海的油气资源。
埃斯特拉达对这一想法十分满意，但是紧接着世纪末的经济危机就给了菲律宾当头一棒。从1999年到2000年左右，这艘破船仿佛在仁爱礁上被遗忘了一般，只有补给船会在固定的时间来给留守在船上的菲律宾海军送补给。制造这一事件的埃斯特拉达也在2001年的时候爆出了贪腐丑闻，滚下了菲律宾总统宝座。之后菲律宾政坛你方唱罢我登场，一时间纷纷扰扰。到了2010年，阿基诺三世才在自己母亲的声望帮助之下登上了总统之位。阿基诺三世和其他菲律宾总统没有任何区别，仰仗美国鼻息，紧跟美国步伐，在仁爱礁上的那艘船也一度迎来了自己的转机。除了固定时间段送来的补给之外，阿基诺三世还送来了水泥和混凝土，企图让马德雷山号变成一座永久建筑。如果我国政府不加强干涉，那么阿基诺三世的这步棋说不定就成功了。2014年，我国海政第一次截停了马德雷山的补给，拦下了往岛上送水泥的货船，并且同年开始在南海的填海造陆工程。到次年一月份，南沙群岛美济礁、朱碧礁、南薰礁、赤瓜礁、永暑礁等几个主要岛礁都已经完成了填海造陆工程，并且还普遍建设了机场。随着我国国防事业的飞速发展和海洋战略的实施，菲律宾再也不能像以前一样蚕食我国在南海的领土和领海。对此菲律宾自然是心急如焚，一旦仁爱礁上得不到支援的马德雷山失修解体，那么菲律宾就会失去在仁爱礁上的实际控制权。但是在我国的阻拦之下，只有生活物资可以进入仁爱礁，菲律宾对马德雷山号的日益老化束手无策。菲律宾背后的美国人同样也不甘心。2016年，阿基诺三世任期的最后一年，即将下台的疯狂和美国的怂恿使阿基诺三世炮制了南海仲裁结果，美国双航母战斗群进逼南海。我国反应激烈又强硬，解放军三军联合演习，最高参谋部南下坐镇。但是最后一刻，美国似乎回忆起了几十年前在东南亚北部某个半岛上的失败，又灰溜溜地走了。阿基诺三世黯然下台，杜特尔特上台之后又经历了美国背信弃义的南海撤军，开始调整国家战略，从与华对抗变成了与华合作。说实话，我国和菲律宾都同属第三世界国家，但是菲律宾直到现在也没有明白，国家强盛靠的是自身奋斗，而不是仰人鼻息和偷窃他国。作为一样有被殖民历史的两个国家，竟然不是一起携手合作共赢，而是被他国教唆得对抗，不得不说一句惋惜。不过好在作为其中一方的我们足够强大，各个出身第三世界的邻居还不懂的道理我们已经懂了，相信在未来的某一天我们也可以让他们懂。不过再次达成合作之前，该教训还是要教训，不是吗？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欢迎各位在评论区留言讨论。喜欢本期视频的朋友不妨长按点赞，强烈推荐一下，感谢您的观看与支持，咱们下期再见。